大壮，今天妈妈过生日，这个蛋糕你不准偷吃，晚上我回来跟你一起庆祝。好了，我对天发誓，我绝对不偷吃。好吧，那我就再信你一次，我要去上班啦。好了，妈妈回来发现我吃完了，我就死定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壮，你没有偷吃我蛋糕吧？没有啊，我一直在等你回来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你生日，我又等我给你买了双鞋，上面好多潮鞋，好看又保真，最近还有活动，太划算了。怎么早点告诉我？我看看。不对，他用的是我的钱。两只狗熊。你一天天就知道看电视，也不肯好好写作业，气死我了！我下来扔垃圾。看到作业就烦。哎呦我的妈！赶紧做一杯代替一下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像颜色不对呀，再加点树叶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你这么快回来了？我一直在写作业呢。天哪，这是我喝过最好喝的蜜桃乌龙茶了，浓郁又不过分，还带着淡淡的清凉。幸好前2天我在茶里直营店买了蜜桃乌龙茶包，这也不像啊。不错，直接用茶包吧。果肉怎么变成了茶包？跟光头解释去吧。大壮，你确定你这次考试没有作弊吗？我这么聪明，还需要作弊吗？那我考考你，1+2等于多少？这么简单的题目你都不会，1+2不就等于12吗？真是个熊！大壮，你把这张卷子给我重新做一下。要是你还能考100分的话，妈妈就把柜子里面的惊喜送给你。好了，我们去睡个眠觉。柜子里面有什么惊喜？我倒是想看一下。大壮，你又把柜子给敲了。你不是说柜子里面有惊喜吗？怎么什么都没有？你骗人！那你考100分了吗？还想要惊喜？等着打脸吧！我的天哪！100分！幸亏我早有准备，在网上找到正确的答案。再跳到世界上，我妈肯定不知道。壮壮，不要生气，这就是妈妈给你准备的惊喜。比悦吉优选全价成年期犬粮，里面超多你爱吃的冻干。最近618还有活动呢，看你学习这么辛苦，我还多囤了几袋呢。这狗粮也太好吃了吧，满满的柚香，太喜欢了。不对，1+2都回答不上来，这次居然能考100分，肯定有猫腻。大壮，你这作弊侮辱了我！好了，作弊也是一种能力啊！看我不收拾你！大壮，你怎么没有上网课？老师最后都打到我这里来了。妈妈，我的网课账号被盗了。我方水晶正在被攻击。什么？超市打折？我马上下去。大壮，要是你敢偷吃我的三明治，你就死定了。打就打了，傻狗才不吃呢！吃。7狗太甚，看我怎么整你！给你加点辣椒，再来杯82年的洗澡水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壮，你没有偷吃我三明治吧？没有啊，我一直在音乐上帮你找对象呢。让你打我！哎呦我的妈！大壮，12
Hello， 新一代铲屎官来啦！给大家展示一下一个新 get 的技能，你 OK？ 那我就开始喽。OK， 来喽！哇，更好营养、更易吸收的红狗营养配方粮，接住了！快给我！ OK， 恭喜你成为新一代优质铲屎官，快来和我一起合影留念吧！怎么你都不吃我的火龙果？没有啊，我最讨厌吃火龙果了。你撒谎的能力又升级了。喂，确定吗？好，我马上下去。大壮，要是你再敢偷吃这个手抓饼，你就死定了！哼，不让我吃，我偏吃。敢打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给你加点狗粮，再来个钢丝球。大壮，你没有偷吃我手抓饼吧？没有啊，我一直在地面上帮你找对象呢。哼，让你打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的牙！这通天送回天塌地陷紫金锤。